宝宝，我知道你疼我，你还给我买这个最近很火的花束蛋糕吃，那我以后有钱肯定会给你花的呀。你到时候喜欢揽胜，咱们就买揽胜，你就去开，还有那个海边别墅你就去住，还有江景大平层，你想住哪套住哪套。然后我每个月再给你50万的零花钱。但是你也知道的，宝宝，我现在是低谷期，你要多理解我。以后挣了钱，那我的不就是你的吗？对不对？等咱俩结了婚，那好日子你都在后头呢。那给我吃一口蛋糕。